咳嗽半个月都没好。中医教你一个土方法，如果你最近一直咳嗽好不了，总感觉喉咙痒，有痰咳不出，或者白天轻晚上重，那这个白萝卜煮水的搭配不妨试一试，简单易操作。如果你怕冷、流清涕、鼻塞，还咳稀白痰，大概是风寒咳嗽了。用白萝卜一段切片，加3片生姜、2颗红枣，加水煮20分钟，能温中散寒、润肺止咳。如果你口干、咽痛、总咳粘稠的黄痰，可能是风热咳嗽了。准备白萝卜切片，加1个雪梨、5克冰糖，煮水15分钟即可，能清热生津、化痰止咳。